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极乐世界》第29种庄严。今天到这边来，在讲台上看到往生论的注解，谭鸾法师的印出来了，印得很好啊。往生论，天亲菩萨做的，叫寄送。略释了是谭鸾法师，这是净土宗早期的大德啊，他出现在南北朝的时代啊，这是天亲菩萨修净土法门，往生到极乐世界，看到极乐世界，一真庄严，给我们做出一份报告，啊，给大家分享，这是一个念佛往生大成就者，内容啊，虽然是寄送，字数不多，可是无比的丰富。黄念祖老居士《无量寿经》注解引用很多。啊，几乎这本书里头几乎都引用上了啊，可见呢念老对这个非常重视。早期净宗啊，依据的经教三经一论啊，三经是无量寿经、观无量寿佛经、阿弥陀经，一论呢就是这一本啊，这往生论。我们这次讲的呢是这个本子里面的摘要啊，专讲29种庄严。29种依报有17种，正报呢有佛有菩萨啊，佛阿弥陀佛讲了八种，菩萨了说了四种，总共29种。29种啊，把极乐世界一真庄严呢全都介绍出来了啊。为什么我们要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？这29种庄严呢，你知道之后啊，你就晓得为什么要去。啊，这是我们学了之后，不但增长信心，增长愿心。啊，有人问起净宗啊，我们该给他说些什么，都明白了。啊，介绍极乐世界，介绍阿弥陀佛，介绍十方世界所有往生净土的人，啊，这才像一个
弥陀弟子啊，尽忠学人啊，所以我们选择这一段来介绍大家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还是从这个本子是215页啊，这个本子215页倒数第二行。这是医报17种第14啊，庄严受用功德成就。生活当中啊，日常生活点点滴滴很繁琐，说不尽的，但是我们可以将它分类啊，日常生活的受用虽然很多，归纳起来不外乎两大类，一个是物质生活的受用，另外一个是精神生活的受用。六道里面众生很苦，特别是我们现代啊这个时代，我第一次到香港来讲经是1997年，30多年前。那个时候的香港比现在完全不一样了啊，香港虽然是世界上著名的一个大都市啊，是花花世界。虚云老和尚在这里住了一个月就住不下去了，这个世界不能修行，障缘太多了，所以虚老回过去了。啊，我来香港没有见到他啊，老人好像已经往生了，我来的时候。啊，但是比今天的社会要好太多了啊，简直不能比啊。啊，那个时候我想起来的时候比现在可爱的多啊。如果再推30年，那个时候是抗战期间啊，中日战争。虽然中国在各方面都很落后，民风淳朴啊，你看社会上啊都是好人呐、啊，好人好事啊天天有啊。我们是流亡学生逃难的，无论走到哪个地方是人地生疏，当地人民看到我们很可怜啊，都会照顾啊，吃的穿的他都想到啊，我们真有个感恩的心啊，现在这种人没有了啊，社会风气一落千丈啊，我在前几时讲经的时候提到，民国初年，小学生的模范作文，啊，在40年前，
我手上大概还有十几本啊，这些年来搬家搬来搬去，这书都不见了，现在还有三本放在澳洲。有同学听到我的话，哎，居然也找到了，里面有一部跟我的三本相同啊，其他的不同的本子我看到了。小学模范作文，多大年岁写的？大概十岁左右。还有两套啊，是高等小学。高等小学就是小学五六年级。啊，那一般作文是小学三四年级。文言文写的。现在我们展开来看，感慨万千呐。大学文学院毕业的都写不出来啊。古人说，一落千丈，名副其实。啊，传统文化要恢复，佛教要再兴旺起来，难，真难呐！啊，所以你看，跟抗战时期就比较，那个时候已经衰了，但是就是国家动乱。虽然有一些有心人真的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啊，我们印了一套国学之要，大家都看过，国学之要的水平是依照当时高中程度编的，也就是在那个时代高中程度的人读这个没问题，他能读能写高中一二年级的学生就可以做小学的校长啊，确实有这个能力，有这个学术啊，我们现在要用什么方法迎头赶上啊？啊，这个是当务之急。我们不努力，传统文化可能在这一代全灭了，啊，佛教也就没有了。啊，这是非常可悲的一桩事情啊！希望我们同学当中年轻力壮的要奋发努力啊，救救中国传统文化啊，救救大乘佛法啊，我们继续看这段。现在的生活，过去没有听说有压力，啊，30年前没有听到，没有这个术语，啊，现在常常听到，工作压力很重，生活压力很重，精神压力很重。常常听到这些话啊，过去一代不如一代啊，
我这种年龄，一事不如一事，一事30年为一事。啊，今天跟30年前比，差距太大。啊，再跟上面30年前、60年前比，那简直不能比。那今天连我们生活吃的东西喝的东西都担心呢、啊、怕中毒啊，好像10年前还没有这个现象，10年前任何地方吃东西要放心啊，没有担心的。你看这10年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，再10年之后怎么办？恐怕再10年之后，担心的空气都有污染。大概每一个人都要戴口罩、戴防毒面具了。那怎么办？没办法了。这不是好现象啊！不是好预兆啊！啊，还好，我们这一生遇到佛法，遇到净宗，啊，我们今天应该有高度的警觉性，全心全力念佛求生净土，这是我们眼前第一桩大事啊！啊，绝不是开玩笑！啊，要把佛念好，对极乐世界真相信，一点怀疑都没有。啊，往生论可以帮助我们建立信心。啊，天亲菩萨给我们做了榜样，做了示范。今天能遇到佛法，能学佛法，福报太大了。多少人想学佛，障碍重重啊，不能如愿的。啊，世界其他地区，我们都看过了。啊，都让我们抱着伤感回来。啊，这问题怎么办法？自己要依教奉行。啊，要相信佛菩萨教诲，要相信因果报应。啊，把佛陀的教诲落实到我们的生活，叫真学佛。啊，所学非所用啊，那不是学佛。啊，那是搞佛学。啊，学的是佛教的一些常识、知识。不是智慧，不能解决我们的问题，我们的问题就是生死轮回的问题，如何在这一生脱离六道轮回，这是我们学佛的第一个目标啊。啊，不能脱离轮回。你看做人这么苦，
你再到人间来，投胎来做人，下一辈子比这一辈子还要苦。啊，这个社会把我们吓到了，不敢再来了。啊，我们到哪里去？六道里头，无论哪一道，都有灾难。啊，八万四千法门，条件很高，我们做不到啊。那要断烦恼，要消业障，啊，确实做不到。虚脱环的条件，要破身见、边见，啊，见取、戒取、邪见，单单就这个，我们就做不到。啊，那其他的就更不必说了，所以。今天我们能做到的只有待业往生啊，烦恼不必断，业障也可以不消，真信真愿老实念佛往生净土，到那个地方再断烦恼再消业障，只有这么一门，除这一门没有第二门呐！啊，我听国内同修告诉我，国内很多大德啊，对我起反感。什么反感呢？说我专门讲净土，啊，不讲其他宗派东西。他不知道我没有那个程度啊，没有那个本事啊。国内大德比我高明得多，他们可以搞各宗各派，能成就啊，我没有那个能力啊，只有求待业往生啊，这真话了。那他们有能力断烦恼消业障，我做不到。我句句都是老实话了。啊，我学过华严，我知道这些大经大论，我赞叹，我佩服。啊，你看30年前，我第一次到香港来讲经，圣依法师，啊，他也常常光临我们的讲座。啊，邀我去参访他的道场宝林寺，哎，在大屿山宝林寺的后面，走路要走半个小时。啊，那个地方不通车子，小路。啊，这真正修行人的道场。啊，我去拜访。那个时候还有40多个参禅的，啊，每一天坐相，依照禅宗方法修持。啊，圣依法师要我在他禅堂里面跟大家讲开示。啊，我还学了一点口头禅了。啊，讲过六祖坛经。讲过《永嘉禅宗集》，啊，《正道歌》，啊，我赞叹禅宗，赞叹圣依法师，赞叹每一个跟着圣依法师修学的
同修，我离开的时候，因为陪同我去的有十几个居士，我们走路走到宝莲寺才乘车的，一路上同学就问我，说净空法师，你对禅宗那么样的赞叹，你为什么不学禅？我就告诉他，我没有这个能力。我的老师对我非常了解，三个老师都没有见碰过面的，方东美先生、张家大师跟李老师，他们三个人没碰过头的，可是讲一样的话。我那时候刚刚学佛，警告我，你千万不要去学禅宗。这为什么？那是上上根人，你条件不够啊，那是一步登天呢，登天上去了就成佛了，登不上去掉下来就粉身碎骨啊。老师看出我这个根性呢，都劝我学教。教是什么？教是爬楼梯，一步一步的上去，慢慢走，时间很长，登上一级，就提高一个阶层。一步登天做不到，爬楼梯行啊。所以教我学爬楼梯，不能学一步登天。我对老师非常感激，我也很听话了。六祖坛经我很喜欢的，金刚经也非常喜欢的，这都是禅宗必修的课程。所以我也曾经讲过。也想了不少年了，还是听老师的话，最后还是归到净土。那么看到现在大众生活这么苦，学习障碍这么多，佛也看到这个情形，所以阿弥陀佛开辟这个法门，借引我们到极乐世界去，那个地方是一个非常理想修学的道场，极乐世界其实就是一个道场，那个地方学佛，阿弥陀佛亲自教导，还有帮助阿弥陀佛的设法一切诸佛如来，经常到极乐世界去讲学，往生极乐世界就等于往生一切诸佛国土，你都能看见得到啊，都能听得到啊，供养佛，礼敬供养，修福，听佛的教诲，修慧，大乘佛法，佛慧双修，受用功德成就。往生论里头有两句偈，爱要佛法位，禅三昧为师。前面跟诸位介绍过了，往生到极乐世界，我们的身体
经过变化，啊，不再是血肉之身了。我们现在身体是阿赖耶的相分了，啊，需要饮食，啊，才能补充它的能量。极乐世界不需要，极乐世界的身体是法性身，直接从法性流露出来的能量，没有通过阿赖耶。居住的环境是法性土，法性永远不变，所以极乐世界称之为无量寿啊。寿命很长，样子没改变，永远是年轻，这个好啊。我们这边寿命长，老了啊，动物，人是动物，有生老病死，植物有生住异灭，山河大地有沉住坏空，啊，极乐世界没这个现象，人没有生老病死，啊，你生都没有，真的没有生。啊，往生的时候，阿弥陀佛拿着莲花来接引你，你坐到莲花之后，跟到阿弥陀佛到极乐世界，时间不长，但是在这个里产生不可思议的变化。啊，莲花是阿弥陀佛自信跟愿力成就的，啊，就在这个里，在这个里面，把我们从阿赖耶这个地方啊取的见分，啊，见分是我们的灵魂，相分是我们的身体，全变了。啊，都变成法性身、法性土，啊，所以大极乐世界花开见佛。人是通过变化了，啊，不是死了出生，不是的。啊，花开见佛，身体多大呢？跟阿弥陀佛一样大。啊，到后面会讲到身体跟阿弥陀佛完全相同，啊，在极乐世界真的寿命很长，永远不变。啊，它的能量从哪里来的？法性里头本来就有能量。啊，你看慧能大师坚信告诉我们，自信本来清净，不生不灭，本自具足，具足者他什么都有，无量智慧，无量德能，无量相好。本无动摇，必须要知道，凡是阿赖耶变现的，通通都是波动现象。
啊，自信不是阿赖耶，所以自信变现的就没有波动现象。啊，我们称它做一真法界，极乐世界是一真法界。凡圣同居土，下下品往生的，到极乐世界，得到阿弥陀佛本愿加持，借作阿惟越致菩萨。啊，阿惟越致菩萨是什么等级？中国大乘里面所说的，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是这个等级啊，不再是法界了，超越六道，超越是法界啊，升到诸佛如来十宝庄严土，不可思议啊。八万四千法门，无论哪个法门，修到这个阶段呢，那都是多生多劫，经常常讲无量劫他才能修道啊。可是往生的人可以说立刻就得到了啊，这个好事，这个便宜是到哪里去找啊？问题在哪里呢？问题是人家不相信啊，我们初接触也不相信啊，哪有这么容易啊？真的是一心道啊，许多人是当面错过，因为对他没有信心，所以就没有真正发愿求生净土啊。这一生当中当面错过，当面错过的人不知道有多少。啊，那么极乐世界人爱要佛法位，古人有一句话说，世位哪有法位呢？啊，这个天上人间的滋味跟佛法比差得太远了。啊，禅三昧为实，我们这个世间有啊，色界天、无色界天，他们就是禅悦为师啊，初禅无欲就断掉了。无欲是财、色、名、食、饮食，他不需要了，睡眠。啊，初禅天以上没有睡眠的，没有饮食的，啊，这还没有脱离六道轮回，就能做到啊！啊，财色名食睡，这是欲界有啊，欲界有六层天。六层天越往上面去越淡薄啊，到初禅的时候完全没有了啊，这些东西断掉了，你说多自在啊！啊，烦恼没有了，也不去造业了，所以许许多多的人向往天堂不是没有道理啊，天堂有欲界、有色界、有无色界啊，一层高一高过一层啊，里面的受用一层比一层殊胜，28层天
佛法的滋味是什么呢？觉真经。学佛的人接受三规，老师啊就把这个传授给你。啊，这就是我们学佛学什么，就学这三样东西。这三样是一样，一二三，三二一。啊，也就是这真成佛。啊，成佛的方法无量无边。到归纳到最后，就是三门：觉真经。啊，禅宗、信宗从觉门进去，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上上根人，这不是普通人。啊，中下根性的人，从教下，啊，佛慈悲，当年在世，讲经教学49年。啊，为什么中下根性的人最多，占90%以上啊？啊，这个要靠教学啊，所以世尊等于说半半教学，将近300余回是半半的，今天讲办活动啊，啊，300多次。教学49年，佛法高深呐，一般人怎么会懂？啊，所以佛要办小学，奠定基础。小学是阿含，学习期间12年。啊，再接着呢，讲方等。方等好比是中学，8年。啊，跟前面接起来20年。这20年是基础教育。啊，往下呢，那就跟你讲真东西了。啊，如来清真的境界。讲般若22年，啊，般若是讲真相，诸法实相，就是一切万法的真相啊！啊，这个东西现在哲学家研究这个，科学家研究这个，啊，般若就是高等的哲学，高等的。过去22年啊，那么就教了44年了啊，42年之后，那就办研究班了。这是佛教学真正愿望。啊，成佛的本怀，教你怎么转凡成圣。啊，也就是教你如何成佛。啊，中国佛教常讲啊，成佛的法华，开智慧的楞严。那《楞严经》通讲智慧，《法华经》是教你怎么成佛。啊，成佛是佛法达到登峰造极。啊，正道跟释迦如来同样的等级。
佛的教学才圆满呢。这里都是法位啊，无穷无尽的法位，觉而不迷，正而不邪，静而不染啊，学佛要过佛菩萨的生活。佛菩萨的生活跟贫富贵贱没有关系，在这个社会上，无论你是哪个阶层的人，通通可以过佛菩萨生活。华严经上有榜样，善财童子五十三参表演出来给我们看啊，五十三参里头有国王大臣，有士农工商，有男女老少，还有各个不同宗教啊，这个社会啊，各个阶层的人都有啊，全过的是佛菩萨的生活。啊，所以大乘佛教啊，确实可以统一啊。啊，这个里头啊，其味无穷啊，叫法味啊。啊，确实不是世间的能够相比的啊，古人说的很正确。啊，极乐世界的人，每一个人天天是烦恼轻，智慧长，烦恼都断尽了。为什么还说烦恼轻呢？烦恼断尽了，习气没尽了，特别是无始无明习气很难断了，没有方法断了啊，怎么断法呢？随他去吧，不要去理他，时间长久了自然就没有了。啊，要多长的时间呢？三个阿僧祇劫，无明习气才断干净。啊，习气断干净了，那就真正真的无上真等正觉。啊，你看我们通常讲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这是印度话，翻成中国意思无上正等正觉啊，见思烦恼断了，拿到一个学位阿罗汉。阿罗汉、菩萨、佛陀是佛教里头的学位名称。嗯，他拿到这个学位，见思烦恼断了，见思烦恼习气没断。啊，到什么时候习气断了？到辟支佛，所以阿罗汉还要修。断习气，习气真断了，就不叫阿罗汉了，叫辟支佛。啊，那辟支佛在修什么呢？断尘沙烦恼。啊，尘沙烦恼真的断尽了，他就又升一级菩萨。啊，他是菩萨了。菩萨说断尘沙烦恼习气。啊，菩萨还有尘沙烦恼习气。尘沙烦恼习气断尽了，他又升级了。啊，甚至上面是佛，十法界里面的佛。
啊，设法界里面的佛实实在在讲，见思烦恼、尘沙烦恼，不但断掉，连习气都断了。在他这个位置上，在断什么呢？无明烦恼。无明烦恼一断，他生气了。他生气，设法界里都没有他了，他超越设法界了，到哪里去了？到一真法界去了。啊，到诸佛如来十宝庄严土，到那儿去了。啊，十宝庄严土里面有41个阶级通在一起。啊，华严经是住，是行，是回向，是地，这40，还有个等觉。41位法身大士住宝土啊，住十宝庄严土啊。十宝庄严土就是法性身、法性土。啊，他们在那里干什么呢？在那里断无始无明习气。啊，说他41个阶级，就是他带的这个习气厚薄不一样。啊，严格的说，他们起心动念都没有了，所以这个等级上啊，叫无功用道。宗门有一句话说：“此处用不得力。”啊，这个习气怎么断法？你想个方法断，你堕落了，你怎么起心动念了？他不起心不动念的，不分别不执着，啊，绝对没有这个东西的，这是全是妄念，啊，所以无始无明习气随他去，在那个地方天天听佛讲经说法，再一个是他们的事业之一。到十方世界教化众生，十方世界哪里有缘就到哪里去。有缘众生呢，他起心动念你知道啊，这个道理贤首过思的望经还原观里头讲得很清楚啊，我们起心动念的这个十宝图里面的法身菩萨个个知道啊。什么叫有缘呢？他到这个地方来帮助你，你喜欢他，你肯听他的，接受他的教导，这叫有缘。没有缘的他不来，为什么？来的时候你不听他的，你跟他没缘啊，你不相信他啊，所以到你面前来实现的全是有缘众生啊。啊，他来帮助你啊，释迦牟尼佛跟我们有缘，特别有缘的阿弥陀佛、观世音菩萨啊，我们这个世界人都喜欢的。不学佛的人看到观音菩萨也欢喜。啊，所以在我们没有成就的时候，在十方世界都要结法缘。我们每天拜佛功课里头一开端就是结法缘，三拜：南无十方佛，南无十方法，
南无十方僧，这就跟十方结缘了。啊，我们功课完毕之后回向，一定回向遍法界虚空界一切诸佛刹土。啊，那就是跟阿弥陀佛一样啊，广结法缘呐。啊，要有这个心，要有这个愿。啊，与一切众生结法缘。那天天受用这些法，说快乐无比。接受佛陀的教诲，快乐。到十方世界去，教化众生也非常快乐。啊。极乐世界的往生的这些菩萨们，他们陶冶在觉真境最圆满的境界当中啊，所以没有人会感觉到身体疲倦啊，懈怠退转绝对没有这个现象。啊，释迦佛当年在世跟我们讲经说法，有中断的时候。什么时候中断呢？中夜睡眠休息的时候中断了。啊，大家都致敬了。在西方极乐世界没有睡眠，没有夜晚。啊，所以西方极乐世界没有年月日，没有这种观念。啊，西方极乐世界的人，没有过去、现在、未来。没这种观念啊，也没有此界他方这个世界无限大无穷大啊，没有人能说得出他多大啊，所以黄念老注解里头解释，用数学里头的无穷大来表法，真是这样的。为什么？它是发现啊，法相图有范围，阿赖耶啊，所以世尊在大乘经里面说过。啊，讲我们这个世间人，用我们第六意识的思维，啊，第六意识作用最大，啊，用第六意识可以圆到宇宙的边缘，对外，对内呢，能圆到阿赖耶。也就是说，阿赖耶的这个范畴，第六意识通通圆得到，圆不到自信。啊，自信不是阿赖耶的范围。啊，哲学里面所讲的宇宙。万有的本体，本体是自性啊，它圆不到。那么近代的科学
可以说是日新月异也。我们记得80年前，科学家发现原子，认为原子是物质最小的。你看，最近这80年，进展得很快啊！原子被分析出来，它里头有原子核，有电子，有中子。原子就不是最小的物质了。再把原子核分析，把中子分析，把电子分析，越分越细。科学家讲基本粒子，粒子不同种类的，几十种之多。粒子在分析，名字科学名叫夸克，也有几十种啊，将近100种啊。这个东西还能分析。所以科学家讲的这些夸克跟基本粒子，就是佛在经上所讲的色聚即为，就是这个东西通称为色聚即为。再分析呢，就分析即为之为，也叫即为色。即为色是单价物质，这个东西被分析出来了，科学家称它做微中子。再一分析了，没有了，那我们就知道这个东西就是佛讲的极微至微，叫灵虚尘，它不能分了，分了就没有了。科学家真的把它分了，分了真的没有了，跟佛经上讲的完全一样，没有了。这么有了，看见什么东西呢？看见了念头波动的现象。科学家是恍然大悟，物质从哪来的？物质从念头来的。物质的基础是念头的现象。那么这就证明了佛在经上讲的一切法从心想生。于是科学家发现这个念力的能量不可思议。现在这些报告很多啊，一般书店都可以买得到啊。念力的秘密，念力的能量，讨论这个问题的人很多了。为什么念力可以改造物质现象？那就能改造自己啊。我们自己身体不好，用念力能恢复健康。我们身体长得不好看，有缺陷，不要去美容，用念力改变你的容貌。这个中国几千年就有这个说法了，叫相从心转。我们的面相，我们念头能改变面相，这有道理啊。
啊，用意念能治病。啊，现在科学家专门收集这些东西，支持他的理论。啊，科学家告诉我，不但能改变我们自己身体，而且能改变我们居住的地球。地球上这么多灾难，可以用意念把它化解。啊，现在这些科学家很努力在做啊。啊，大灾难化成小灾难，小灾难化成无灾难。啊，很多的预言，啊，都说今年上半年有很多灾难，上半年快过去了，没出现呢。啊，什么原因呢？与念力有不能分割的关系。啊，这个世界上还有少部分人念力非常好，啊，善念、正念，啊，中国古人所说的邪不胜正，啊，少数人的正念也能化解多数人的恶念。啊，可是还是要多数人回头，不回头，这个灾难还是等着你，只是延后而已。可是你要晓得，越往后就越严重，那一爆发就不得了。啊，所以必须要大家都能接受这个科学教育。啊，意念是整个宇宙的造物主。啊，善念正念变现的是天堂，邪念恶念变现的是地狱。啊，地狱天堂本来没有，是我们念头变现出来的。极乐世界本来也没有，是阿弥陀佛48愿念力变现出来的。啊，我们要把这些道理搞清楚搞明白，这就不是迷信了。啊，真有可能啊。我们修阿弥陀佛的48愿，他发什么愿我也发什么愿，发愿之后认真努力把它兑现做到，往生极乐世界决定有把握。啊，为什么呢？我们对极乐世界贡献了一份力量，叫我们的念力。啊，那里得有我们一份呢。啊，有我们一个股东在里头啊。啊，这些道理你搞明白搞通了，对于往生就有信心了，一点都不会怀疑啊。在这个第14种庄严受用，在极乐世界，无论是物质的受用、精神的受用，都能做到随心所欲。啊，中国人所说的心想事成。啊，极乐世界真做到了。啊，我们的科学家也在想，
理论是明白了，事有困难啊，事项上困难，不知道怎么做起啊。理就是智跟能可以互相转变，啊，质量能够变成能量，能量也能变成质量，啊，能量在虚空法界，取之不尽，用之不竭。如何把能量变成物质，我们不就享受了吗？啊，极乐世界人做到了。啊，我们想吃东西，念头才动，百味饮食都摆在那边前了，是能量变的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刚刚到极乐世界，习气还没断呢，怎么好久没吃东西啊？这个念头一动，吃的东西都来了，都摆在面前了。这一想呢，现在不是在娑婆世界，在极乐世界，这都用不着了。这个念头一生就是这都全部没有了，啊，干干净净的。所以那个世界，思衣得衣，想衣服已经穿在身上了，不必裁缝。啊，衣服的料子都是珍宝。啊，我们听到很奇怪，珍宝怎么可以做衣服？哎，极乐世界珍宝是柔软的，不是坚硬的。啊，黄金很薄，啊，就像布匹一样。啊，珍珠玛瑙也是很薄。啊，也它确实是珍珠玛瑙，啊，是珍宝。啊，但是非常柔软，非常薄，可以做衣服，啊，可以穿在身上。啊，床幡宝盖呀，真的是随心所欲啊，啊，不用操心，不用经营。啊，这受用，啊，精神上的受用。参访善知识，落实啊！啊，十方世界第一善知识是佛陀，极乐世界的人，每一天都可以亲近十方诸佛如来，啊。自己呢，在阿弥陀佛讲堂没动，怎么去的呢？化身去的，分身去的。啊，每一个人都能够分无量无边身，同时一念之间，访问无量无边诸佛刹土。啊，念头才动，人已经到这个地方。啊，供养佛，佛报啊，修福啊，听佛讲经说法，增长智慧啊。他一天学多少？数不尽呐。一尊佛给你说一句吧，你参访无量无边诸佛，你就听了无量无边句佛法。在我们这个世界修一个大劫，不如在极乐世界学一天。这个地方能不去吗？啊，真正想成佛的人，真正想度众生的人，
帮助一切苦难众生，你得学本事啊！没有如来的本事，帮不了众生呐、啊！啊，要想得到如来的本事、如来的智慧，那就到极乐世界，最理想的地方啊！而且我们具足充分的条件。啊，问题就是你想不想去？第十五，庄严无住难功的成就。啊，我们看到这一句，因为现在我们所受的，就是一切诸难呐。啊，无论是贫富贵贱，男女老少，只要你住在这个地球上，你就得受啊。很辛苦啊。我们的身有灾难，第一个大灾难就是饮食。你看，为饮食奔波啊，福报大的还能过得去，没有福报的很苦啊。日子过得很辛苦，很可怜呐、啊。啊，在我们眼前呢，比比皆是啊。啊，心也有灾难，忧悲苦恼，没有间断的时候啊。啊，有忧虑，有悲伤，啊，为什么？佛法告诉我们，我们人生在世，一切的机遇都是业因果报。啊，过去世修福，这一生能享福；过去生中没修福，这一生就得受苦啊，受苦不甘心，于是再造业，造业就更苦，苦上加苦啊。啊，几个人肯甘心情愿承受啊，再苦的日子也咬紧牙根度过，不怨天不尤人，这就好了。啊，每天忏除业障，断恶修善，积功累德，可以把我们这一生的苦难的这个环境呢转过来。啊，你懂得这个道理真能转。啊，佛法里都常说，佛是门中有求必应，就是说这种事情。我们有苦有难。啊，到佛门里面来求方法，真有啊，不是迷信的。啊，迷信跟佛菩萨磕头，啊，烧香供养，
佛菩萨保佑你，那是迷信，那不是真的。啊，佛菩萨怎么保佑你？经典上讲的道理，讲的方法，你能够都看懂了，都听明白了，你觉悟了，你就能回头。啊，回头是岸呐！啊，我们贫穷，贫穷人过去生中没有修才不是。啊，这一生物质方面非常缺乏，这很苦啊。啊，怎样能把我这个贫穷转过来呢？让我物质生活能改善呢？布施。贫穷拿什么布施？啊，我在早年呢就遇到这个事情了。啊，老师教给我，啊，张家大师教给我。啊，我年轻的时候做一个小公务员，每个月的收入仅仅够生活，一点多余都没有。老师教不说没有钱的，拿什么不是？老师问我一毛钱有没有，说一毛钱可以，一块钱行不行？一块钱勉强还可以。对，你就从一毛一块开始布施，要常常存布施的心，这心不能断啊。力量呢，有就干啊。遇到缘的时候，要真正生欢喜心去布施，这学会了。啊，没想到真的越施越多，越多越施，不要去留。啊，经常讲啊，积财伤道啊，啊，不能积财啊，有多少就施多少。可是你一定知道，施完之后后头又会来，来的比前面多。好像加利息啊，一定要帮助有需要的人啊，欢欢喜喜去帮助他们啊。那我这个布施学印光大师，印光大师一生啊，接受四众的供养，全部做法布施，印经。啊，他拿这些钱，在苏州报国寺办了一个红画社。啊，自己有印刷厂，那时候签字排印，自己有工厂，印经论善书。啊，他有个章程，大家都能看得见的，有完全赠送的，有打折扣赠送的，有半价赠送的，啊，有全价流通的，啊，分好多种方法。在他那个时候，社会上学佛的人不多。啊，真正懂佛法的人就更少。啊，老人家这种做法，我们完全能理解。啊，通通做印经呐，法布施啊。啊，信徒供养的钱财财布施，我们回报的是法布施。
啊，也把他这个钱做了好事，啊，替他做好事。啊，越做越多，越做越欢喜，越做越才知道信心。啊，发布施，果报是聪明智慧；无微不施，果报是健康长寿。啊，老师叫我学这三种布施，啊，果报真得到啊！啊，财用不缺乏。啊，在国际上办一个大的活动，就要不少钱。啊，可是有这种念头，哎，就有人送钱来。哎，送的钱也不多不少，刚刚够开销。啊，我搞了60年了。真灵啊！啊，身材有大道啊！大道是什么？财布施啊！啊，法布施，智慧增长啊，年年境界不一样啊，所以才快乐，只有法味啊。啊，这一桩事情诸位可以听我讲经就知道了。啊，今年讲的跟去年不一样，去年讲的跟前年不一样。啊，同样一部经，味道完全不相同。啊，所以前面我讲的东西可以不要了。啊，越是最近的越好。啊，无微不至的健康长寿。啊，年岁虽然老大了，可是身体健康。啊，每一天教学，啊，4个小时啊，不碍事。啊，这个张家大师教我的，我真学到了，真的受用，可以给大家做证明啊！啊，学佛，这也是张家大师教我的。啊，借佛法介绍给我，这是方东美先生。我认识了佛法，知道这是一门大学问。啊，我跟方先生学哲学，方老师给我讲了一部《哲学概论》，最后一个单元。佛经哲学啊，告诉我，因为我怀疑佛教是宗教，而且是多神教、泛神教，就是低级宗教，他怎么会有哲学？啊，老师告诉我，你年轻啊，你不懂啊。释迦牟尼佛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哲学家，佛经哲学是全世界哲学的最高峰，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。他这一提醒，我就细心观察他是不是真学啊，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，如果他没有真学，
那这个话就靠不住。细心也观察了，真的。老师书房里的这个书桌上，你每天去看，确定有佛经。啊，我跟他往来20多年，没有哪一次看到桌上没有佛经的，我就知道他真看，不是假的。啊，但是这三种布施啊，他不知道。啊，我从张家大师那里学来的。啊，张家大师劝我出家，劝我学释迦牟尼佛。啊，第一次见面指定我看的东西是释迦谱、释迦方志。啊，那个时候这两部书买不到。啊，大藏经里都有。所以我们就找到台北善导寺。星期六、星期天，每一天晚上到寺庙去，至少可以有1个小时到2个小时抄经。啊，好在这两样东西分量不多，释迦方志只有一册，啊，释迦谱有3册，这去抄经的。啊，老师说，你学佛，你得认识释迦牟尼佛，你才不会走弯路啊。啊，完全搞通之后才晓得，释迦牟尼佛原来是个老师。啊，他开悟之后跟孔子几乎是相同。孔子涉五有志于学，30而立。啊，释迦牟尼佛前面我们不知道，19岁他舍弃王位，舍弃富裕的宫廷生活，啊，他出去求学，过苦行僧的生活。啊，这让我们感到非常惊讶了。他也是30开悟的。啊，菩提树下开悟了呢，30岁。啊，他参学12年。19岁到30岁。啊，开悟之后开始教学。啊，49年。啊，4个阶段，阿含12年，方等8年，般若22年，法华8年。他是个教育家了。要用今天的这个来看他的时候，他是什么样人呢？他是一个多元文化社会教育家。这是真的，他自己本身是个多元文化社会教育的义务工作者。啊，他不收学费呀，不问人要钱的。这多元文化，他不分国籍，不分种族，不分宗教信仰，你只要去找他，他一定肯教你。啊，这是了不起的一个好老师啊。没有一天不讲经教学不上课的，没有啊。啊，太难得了，怎么搞成宗教？啊，这个事情
我过去也请教过老师，老师告诉我，佛教变成宗教的历史不超过300年。换一句话说，变成宗教是最近的事情。啊，我还问他，佛门怎么会搞超度这种事情？啊，这是台湾早年道安老法师告诉我，就超度这个事情，可能是唐明皇他动的这个念头，安史之乱呢，几乎亡国。啊，郭子仪这批将军平定内乱，死伤的军民很多。啊，他发起在每一个战场建立一个寺庙，就是开元寺。啊，他的年号叫开元。啊，所以开元寺就很多，是吧？每一个战场建一个，请出家人呢诵经，做这个，也就是我们现在讲的是吧？是一种安慰亡灵啊，追悼会的意思啊。那帝王这么一提倡呢，哎，民间就效仿，民间家里有老人过世啊，也就请法师去诵经，应该是这样兴起的啊。在那时是偶然的事情啊，真正请法师这个去诵经啊，去送亡人，那也是很有地位的人啊，大夫长者不是一般人呐，一般人不会呀。没有想到现在变成他为主了，喧宾夺主了啊！以前寺院通通是讲经教学啊，一直到清朝乾隆嘉庆时候还都是圣贤啊。你看那个时代高僧辈出啊，啊，他们留下的著作非常丰富啊，这都是讲经教学的法师啊，啊，讲得好的出了名的几百个人呢，不是几十人呢，但是非常普遍啊。那么到最近200年衰了，到现在怎么样？怎么没有了啊？我初学佛的时候60年前啊，台湾讲经的法师大概还有10几个啊，大陆上讲经法师出名的法师也有10几20个啊。你看60年之后今天没有了，大陆没有了，台湾也没有了啊。这个问题严重啊，灾难这么多，世风日下，怎么挽救？只有一个方法，宗教回归到教育，这个社会就有教了，有救了。啊，所以我今天到这两天念念，啊，几个国际上重要会议，我还一定要去，干什么？就是劝告大家，回归教育。啊，去年11月，我接受天主教教皇的邀请，啊，参加他的一个大型活动。啊，这个活动也是祈祷，为全世界和平做祈祷，要的人很多。啊，有
将近100人的样子，不到100人。啊，全世界各个宗教都有。啊，我去参加目的，就是告诉所有宗教都要回归教育。如果不回归教育，20-30年之后啊，宗教会在这个世界上消失了，没人相信了。啊，全世界信仰宗教的信徒一年比一年少。啊，这是教宗告诉我的。啊，他们很忧虑。啊，前年我在梵蒂冈跟他们做了两次，举行两次座谈会，一共6个小时，也是讨论这个问题。啊，不但要回归教育，而且做一个示范。啊，有个示范区，把宗教的精神、宗教的文化在这个地区落实，啊，让人看到，大家才相信啊。今天讲，没有事实看到，也不相信。啊，所以我就有个宗教圣城的这个想法。啊，天主教建一个。啊，就在罗马梵蒂冈。啊，基督教建一个。啊，佛教建一个。啊，佛教我建议泰国。啊，泰国是以佛教为国教。啊，上个月我到泰国去参加一个会议，我也为了这个事情。啊，他们安排太皇跟我见面。啊，没想到时候太皇生病。啊，跟皇后见了面。啊，皇后一个小弟亲王。啊，跟他们见了面。啊，他们那边有一些在家佛弟子对我这个想法了非常欢喜。啊，他们努力想把这个事情促成。啊，每一个宗教都有一个圣城。有一个示范点、模范点，这样会带动全世界的宗教回归教育，就能够促进社会和谐，能够促进宗教的团结，宗教的互相学习。这是一桩好事啊！除了这个办法之外，我想不出第二个办法。啊，中国传统文化，现在国内慢慢觉悟到了，对这个逐渐重视了。啊，我们在马来西亚建了个汉学院。啊，得到当地领导的支持。啊，汉学院动工大概1年之后才能建成。啊，那边同学告诉我，2014年可以适用。啊，那现在我们在培训老师，校舍盖好了，老师也都培养成了，就正式招生。啊，培养儒释道的师资。啊，就等于中国传统文化师范学校。啊，我们成为汉学院。
这救急啊，真是着急啊！我们的预言到现在才成熟啊，想了，应该想了十几年了，预言不成熟啊，所以看到这是往生论上这两句偈：永离身心老，寿乐常无间，只有极乐世界有啊。我们极乐世界这个地球上要做到这个境界，要靠我们大家统统觉悟，一起努力，总的若干年之后才能稳定下来。我们将传统文化丢掉了200多年，再要恢复啊，应该也要200年啊，我们这一代看不到啊，好好的把这一盏灯保护住，不要让它灭掉啊。大摩祖师到中国来传禅宗非常辛苦啊，一生只传一个人啊，二祖慧可，慧可一生也只传了一个僧璨呐。到五祖，弘忍法师还都是单传，五代单传，到第六代慧能大师，开花结果。啊，慧能大师传了43个人。这空前绝后啊！慧能大师以前没有这个盛况，慧能大师一直到今天也没有这个盛况。啊，晋宗，东晋慧远大师在庐山建立第一个念佛堂，东宁念佛堂。所依据的经典就是一部《无量寿经》，那个时候《观经》《弥陀经》都没有翻译啊，所以晋宗依据的就是一部《无量寿经》啊，集合志同道合123个人啊，大家集结在一起共修，通通往生了，盛况空前了啊，中国净土宗从这开始啊，所以佛法在中国这2000年来啊，各宗各派成就的人估计应该不少于3000人啊，修净土往生的人就太多了啊，最保守的估计不会少过10万人修净土的啊。中国变成佛教第二故乡，印度已经没有了，佛法在中国啊。我们看到前面人有这样辉煌的成就，所以应该要努力啊。我们真正在这一生当中往生，
那么求往生的好办法就是这一部啊，《往生论》，天亲菩萨提供我们，就是他所修学的法子方法，无念门。啊，礼拜，称赞。法院啊，这都是属于行门。第四个观察，观察属于戒门，研究经论啊，多听讲解。到自己能讲啊，要欢喜讲给别人听啊！为什么呢？教学相长啊！我们这个不是上上根人，中下根性的人，求智慧呀、啊，都在进教，用真诚心、恭敬心去求啊！印光大师讲：一分诚信得一分利益。十分沉静啊，得十分利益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没有沉静心，你听不懂啊。再好的老师都不起作用啊。所以，礼拜称赞，称赞就是念佛啊。无量寿经上所说的。发菩提心，一向专念啊，一个方向，一个目标，一心专念阿弥陀佛，这就是称赞。作愿就是发菩提心，真正相信，真正愿意求生净土，把往生净土定作我这一生当中第一桩大事啊，其余都是小事。我决定在这一生当中求往生。啊，你就把握决定的生。最后是回向。啊，所有一切功德回向求生净土，回向给一切众生，回向给无上菩提。啊，决定不享受人天之乐，这一点很重要。如果贪图享受人天乐事，很快就堕落了。啊，这个要有高度的警觉性呢。啊，道场。小道场就好，不要搞太大。印光大师说的，出家共修的人数不要超过20个人。为什么呢？小道场容易经营，不要操心。啊，寺庙的经济来源，勤修发布施，问题就能解决。啊，道场对社会、对大众发布施，是学校啊，啊，每一天讲经教学，这个好啊。啊，现在在国内。实际禅师带头走，我听说他们有4个教室，每天都有4位法师讲经。要把寺院变成学校，
每一个殿堂就是教室，大雄宝殿是礼堂。每一个教室的时候都有法师在那上课，佛教就兴旺起来了。我听说当地政府领导到寺院参观，感觉到挺新鲜，很欢喜，跟别的地方不一样。在这个寺院天天上课，有这么多人来学习。好啊，每一个寺院都上课，佛教就兴旺起来了。所以出家人一定要学讲经，讲经不难，求三宝加持。好，今天我们就学到此地。